10月4日，德云社高峰深夜发文引起网友的关注。文章是高峰在国外演出之余的一些感慨，可能是因为之前高峰的发文被许多人过分的解读，也让高峰非常的困惑。看到高峰的讲述，许多网友也在评论区留言，表达对高峰的理解，也在评论写下了自己所遇到的类似情况。看到评论区满满的关心，也能感受到网友们对于高峰老师的关心，看得出来高峰得到许多网友的喜爱和关注。高峰作为德云社的总教习，深受郭德纲的信任，在演出之余，高峰更多的时候喜欢喝喝茶，听听曲艺，这一点从高峰老师的社交账号就可以看得出来。很多时候高峰都是给大家分享一些老一辈的相声，和对相声认知差不多或者比他强的同志们聊聊活，是高峰老师最大的消遣。虽然说高峰老师自认为没有在这个世界上留下痕迹，但高峰已经在许多人的生活中都留下了很深得一笔。郭德纲曾说过，高峰是直眉瞪眼往老艺术家去的，这么多年他一直潜心钻研，相声功底很是精湛。每一次的郭于相声专场，只要高峰没有别的演出任务，高峰都是倒二的位置。倒数第二场的演出可以说是至关重要，需要很强的控场能力。一是要掌控时间，就是根据前后的时间压缩或增加自己的演出内容。二是要掌控现场的气氛，相声经常说的就是接火不接泥，当然接闸的另算。我们后台有这么一句话叫做接火不接泥，对的，是什么意思呢？就上一场特别的火，我们愿意接，我们愿意上来演。是上一场演的不好，我们就说实话不太愿意上来演。但是老先生忘了这么一句话，嗯，接炸怎么办？接炸上医院。所以倒二的演员至关重要，除了高峰之外，估计别的演员都不会让郭德纲太满意。凡是德云社火了的孩子，头一个都得先从高老师去开刀，得先骂完高峰然后再膨胀。高峰可以说是德云社的一个标杆，德云社的演员飘没飘看他对高峰的态度就知道。当初岳云鹏刚火的时候，看到高峰老师还是倒二，一度心生不满，不知道为什么高峰没有自己火，却能在自己后面演出，直到被郑敏打了一巴掌才算清醒。相比于德云社的当红小生，高峰的人气可能没有那么火爆，但高峰老师的艺术水平值得大家学习。一些老北京人对高峰的艺术水平也是充分肯定的，直呼德云社郭德纲，高峰的相声是能听的，是值得听的。在孟鹤堂、周九良参加比赛对活的时候，高峰老师就针对二人的那几句话提出了自己的意见。啊，一听你这么一说，我这个心情啊，我这个一听你这么一说，这张口都有毛病。怎么了？听你这么一说，这么一听你这么一说，这张都有毛病。就是说你这个活呀，这就我听这两句啊，我也瞎说啊，这细节都得注意。第一个就刚说的，一听你这个一说呀，这都有毛病啊。我这个心情啊，高兴啊，难过呀。我这个心情难过，要没他这个，你自个儿这么说吧，我这个心情难过，这就不通顺。我心里头这个高兴啊，难过呀，这都是老道子。对，我这个心情啊，高兴，我这个心情高兴，这本身就病句。我这个心情难过，它就是病句。我这个心情这个高兴难过呀，这就顺了。听到高峰老师的讲述，大家明白了郭德纲为什么说高峰是把作品掰开了揉碎了，一句一句教给大家。也就是从那个片段，大家真正感受到了来自高峰老师的能力和魅力。就是这么简单，一两句话胜过普通演员琢磨很久。